趁母老虎睡着，把醋到他嘴里，看他什么反应。有人。有睡着了吗？这是？行，你睡，你睡。我不喝了，喝多了。再喝点，再喝点哈，叫这杯喝喽。你咋的说？你哪里呀？我打汤嘞，我给你尝这醋酸不酸？有人。你打汤，你要知道我对那给你酸啊！给你尝尝，我不知道酸不酸，你所以叫你尝尝嘛。你脑子不正常吗？醋不酸，可能吗？到底哪？你要喝你自己喝吗？你好喝，你不是好喝着吗？你来好喝走嘞，你神经病啊！是不是现在？你这样，你不说酸汤好喝，酸汤好喝，我给你打汤嘞。去你大爷的！你喝呀！我以为你喝。我不喝。哎呦！成天都没有你弄。那我不是跟你玩的吗？你咋那会玩啊？叫我喝醋啊！我睡着好好那个呢，整我那啥？那谁说你玩不起？我玩起，玩不起，你玩不起，丢了150万。抬头看看，你看你都玩得起。你不是玩得起吗？你不是好喝醋吗？来，我叫你喝来。我不喝。你不喝再喝。我玩罢了，不喝。他呢？猴子。好喝不好？带劲不带劲？过瘾不过瘾？还我玩不起，玩不死你。算上不算上？我说你不出轨，我睡个觉，你搁那背着我。喝夜酒呀！哎，我想喝。你滚出去别在这！我哪天我那待着去，我叫你搁这摆着我，成天天。我跟你说刘翔，今晚上你给我睡没上去，你要再给我进屋，我跟你说，我剁死你！哪里我让哪去？